咱先来这个啊，回顾一下咱上节课讲的东西啊。昨天讲了一个 IP 地址，对不对？好，来 IP 地址啊，表示方式是不是点分十进制，对吧？点分十进，以点为分割符，分成这么四段啊，每一段都是一个这个十进制的表示方式啊，16168.45啊，点一啊，以点为分割符，分成这么十段啊。然后这个 IP 地址啊，IP 地址是用来标示什么的呀？标识你在哪一个子网当中，对不对？在你在哪一个子网当中的位置？那单纯从 IP 地址上面，你是不是看不出你的子网信息啊？对不对？那你想要能看清你的子网信息，需要加上什么？子网源码。那子网源码啊，子网源码也是这个点分十进制，是不是表示方式？对不对？它是不是也是32位啊？啊，每一位都是这个都是什么呀？都是占8位，也是这么四段的形式哈。那子网源码啊，它用来标识 IP 地址的这个网络信息跟主机信息，怎么表示呢？从头开始排着写啊。如果这一个 IP 地址的前24位是网络地址的话，那子网源码前24位是不是全都是一啊？那写完就是255.255.255.0。所以说，你表示一个 IP 的一个完整信息，可以这么去写。同时，还有一种方式去写是直接斜杠24，对不对？直接写24是多少位？那除了这个以后啊，怎么样根据 IP 地址去算你的这个啊这个子网啊子网地址啊？怎么根据你的 IP 地址去算你的子网地址啊？你的网络地址，黄威。先找到主机的位数是什么意思？那个网络位，先用子网确定那个网络位，然子后网，剩下的就是主机位数。剩下的就是主机位数，对，是这个。我是让你求出一个这个子网地址来，你怎么求的子网地址？根据什么原则去求的呀？根据那个子网源码，它是标识网络位，然后。先看，就是前8位的那个，前八位怎么算的？来，是在第几类的啊？IP 地址？第几位啊？地址还是没说到点。什么人？来，你来告诉我。就直接换成10100的。全每段全换成二进制的形式，对不对？对啊。对吧？好，那再来看这个 IP 地址换算成这个二进制的形式，它换算成二进制啊。这个数学不好啊，我得。借助于 Python 啊，这个命令192来换成二进制是什么？好，就是它了。这是几个？这是不是就是八位啊？对吧？好，这是点儿。那167，我这个将一次性算出来哈。167，还有这个45，还有一个一就不用算了啊。这也是八位，没问题啊。这个，好，这个是补2位，是补2位吧？好，2位，那最后就是7个0，一个一，0个1，这是不是 IP 地址的这个表示啊？二进制表示哈。那子网源码呢？前24位是不是都是一啊？对不对？哈，因为这个样嘛，前24位都是一二三四五。那后面的呢？主机位就全都置零，对不对？那我要算出这个 IP 地址的子网地址，那怎么算呢？是不是子网源码跟这个 IP 地址是不是一一对应去算呢？如果它俩都是一，是不是得出的结果就是一，对不对？啊，那算出的结果是什么东西呢？这上面东西实际上都是一样的，算出结果都是这个。那后面这个呢？是不是全都是零啊？那算出，我操，算出这个 IP 地址对应的这个子网地址就是什么了？192.168，啊，167.45.55.0，
零，这是不是它就是它的这个网络地址啊？对不对？好，拿着这个地址是不是用来区分它在不同的网络当中，这个地址就能实现一个什么东西呢？标识一个三层的一个隔离性，是这意思吧？昨天咱讲过了，只有子网地址一样，它们这个才属于在一个子网当中啊，它三层才能通信哈。这个通信这个隔离的概念是什么呢？是，比方说我有一个，还有另外一个这个子网地址，它是这个46.0，还有一个45.1，这三个网络地址有没有45.1的这种网络地址？有吧？有吧？啊，没有吗？我说网络地址有没有这种？是不是借位借的呀？对不对？有像这种哈，二的几次方，我想啊，对，借到最后了哈，没有那种哈，写这种是不是有？对不对？是不是借位借几位有哈？就是说我想给你阐述一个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别一看到这个你就想到它就是一个 IP 地址，它有可能是子网划分的一个网络地址，划分出来一个网络地址，懂什么意思吗？好，那你看现在它三个，假如三个 IP 地址对应的网络地址是这个，那意味着这三个 IP 是不是处于不同的子网当中？也就是说，这个子网跟这个子网通信需要经过一个什么？这个 IP 地址是不是要我自己的包发给他自己的网关？是不是由网关再通过路由再转发到这个子网当中？是这意思吧？就相当于这样，这是分别是三个网络，这个网络是它啊，好，这是三个网络，那三个网络彼此之间，你看是不是互相隔离的呀？要通信怎么办呢？左面这个网络是必须把所有人是不是都把包是不是统一发给他自己的网关呢？这个网络是不是也是所有的机器是不是都要把自己的这个包发给网关？啊，那网关跟网关之间怎么通信？是不是通过路由啊？通用路由哈。通过一系列的路由规则哈，网关跟网关之间通信基于的是路由，就不是吼那一套了，你知道吗？你知道吧？网关跟网关之间通信需要经过走路由，路由不是通过吼的方式实现的，是基于那种路由策略实现的哈，路由策略实现，路由转发哈，也就是网关呢连这中间是连路由器的啊，网关就配在路由器上，配在路由器上。路由器是就是一个圆圈一个叉的方式表示啊，路由器跟路由器之间走的是这个路由策略，就不是吼了。只有在一个子网内，在一个子网内，主机的工作方式才是什么？才是通过吼的方式。记住了哈，才是通过吼的方式。出了这个子网，那就是路由的方式了。没问题吧？这个啥东西哈？你要知道，那假设如果没有网关呢？要没有网关，这个子网跟这个子网之间是不是就是隔离开的呀？啊，就是隔离开的。就是昨天咱举那例子，哪怕你是连到一个交换机上，你如果处于不同的子网，你也不能通信，是这意思吧？昨天我用虚拟机给你做的那个实验哈。好，这是讲的 IP 地址信息。完了以后来这个李成广，你来给我说一下。我要给我这台虚拟机配置一个 IP 地址，怎么配？两种方式，一个静态配，一个动态配。你先说静态配怎么配，不是动态配怎么配？就临时生效那个。是吗？C U N
这是什么东西啊？啊？忘了。电话线就得给你们这不行啊哈，这你们这样哈。下课给你改哈。来，这个田战龙，你来给我说一下怎么样去猜，不问你啊，不问你啊。这个吴琼，你来给我说一下这个临时配置，这个 IP 地址怎么配？临时配置啊。ET 是零，王卡名是吧？啊。啊，对，是吧？也就是说，是不是可以这么配就行了？45，24.1斜杠24，这么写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好，那这个 ET 是零是怎么来的呀？以太网 ，Ethernet， 对不对？零呢？地方我看哈，好，这就是这么配置 IP， 临时配置 IP 地址哈，查看就是 ifconfig 了，对不对？这是临时配哈。好，那永久配怎么配啊？就要配置文件是吧 ？etc 下的 ，cconfig 下的 ，network scripts ifcfg eth 0对吧？有一说就在这里面了，每一行这是你的设备叫什么名，这是你设备的 MAC 地址。什么协议 ，UUID 啊，就是在这个网卡在系统当中的身份证啊，这个是物理层面的身份证，对吧？然后 onboot 等于 yes， 叫开机启动，或者说重启网络服务的时候它跟着启动。好，这个是关闭网卡的守护进程 ，no， boot protocol 等于 static， 代表获取 IP 地址的方式是静态的，对不对？如果你想要动态获取，改成什么 DHCP 哈。好，如果是静态获取，下面就要写上。你的 IP 地址是什么？你的静态 IP 是什么？你的子网源码是什么？网关是什么？主 DNS 是什么？这个从 DNS 是什么？啊，辅助 DNS 是什么？那改完了以后，要想让这个立即生效怎么办啊？是不是重启网络服务 ？Service network restart， 啊 ，restart 啊，重启网络服务。好，重启网络服务还有一个要大家注意了，你要把这个服务是关掉。Manager 守护进程给关掉啊，好，然后再怎么办？是不是设置开机就是关闭的 ？Network Manager 啊，就是 off 是不是就可以了？啊 ，off 就可以了哈。好，还学了一个什么东西呢 ？if up if down 对不对 ？if up 加上 et 是零 ，if down 加 et 是零哈。好，行，这就是咱昨天学的一些东西啊。